国民党指控苏家全叔侄谋私利，蔡英文却说啊，指控要有证据。其实蔡英文是有绝对的权利和义务来查证台外事部门所举证的内容的，却要没有公权力的反对党来尽查证的义务。您怎么看待蔡英文的说辞呢？蔡英文是在怕什么吗？基本上啊，政治上尤其是台湾的政坛，就党同伐异，仇庸护短，司空见惯，就坦白讲。但这次护短也护得太明显了，这个连演都不演了，让人觉得是非常非常的惊奇。简单的说，这个在一般的法律常识上，蔡英文是念法律的，其实这一点基本的常识他绝对有，所以我认为呢，他是明知故犯。苏家全的位置其实蛮高的，整个立法部门他是就是一把手，虽然现在下来，但至少现在是蔡英文也是非常倚重的秘书长，这种情况之下，你们的家族，趁着这个在对外的机会，在印尼，跟这些相关的这个所谓的大企业有各种不清不楚的情况之下，那么这是外事人员呢完全不知道。这个事情会发生是因为我整个外事人员实在看不下去了，就怎么会有人用这种权力跟在地的官商有这种不清不楚的来往，所以呢在三年前就写了电报电文回来，只是一直被压着，到最近解密了，整个社会才知道哦，原来有这样情况。那蔡英文当然现在要否认到底，也就是说党同伐异又来了，苏家全是他非常信任非常倚重的一个人，这个毋庸置疑。如果他真的有作奸犯科，你当然还是要依法处理，不是吗？否则你何以服众？那蔡英文所说的司法改革，如果连这个都做不好，那在继陈水扁，这个有罪之身在外面东跑西跑，全台湾大概99.9%的罪人都不能这样做，只有陈水扁可以。那蔡英文已经被陈水扁呢这个打了一巴掌，这个所谓的司法改革的耳光了。如果连苏家全他都不敢做处理的话，那坦白就是打第二记的耳光啊，这是典型的唾沫自干。所以我认为对蔡英文来讲，他当然希望能够这个把这个决战于境外啊，因为苏家全跟他是很亲近的内圈的核心的人员，如果他有事，那表示蔡英文世人不明，这此其一；此其二是，如果苏家全有事，难免的这个火继续往上烧啊，所以他希望能够阻绝于境外，在政治的作用上是如此。那在因此现在他会说，需要执政者呢要善尽查证这义务。你现在是执政，在台湾是执政党，所有的资讯公文书都在你手上，这个蔡英党怎么查证啊？没办法查证嘛，所以讲这等于是强人所难，而且没有尽到一个执政者应该有的义务跟责任。也就是说，就算至亲，那犯罪呢一样与庶民同罪，应该是如此嘛？所以很明显的，这个蔡英文现在仍然在护短当中了。